我觉得赖副总统可能不小心讲出他心里的真心话。那另外昨天我看到副总统辩论，那民进党的总统副总统候选人都不认同中华民国，如果不认同中华民国或不认同中华民国的宪法，怎么竞选啊中华民国的总统副总统，领中华民国国民的纳税钱哈、啊、所以这个地方可以看出来，一个人如果不诚实也不爱护自己国家，可是却想要利用中华民国来当选总统副总统，但是那当选以后却毁宪啊毁国的话，那我觉得人民会看在眼里面哈。那也因此呢这次的总统副总统辩论可以看得出来民进党的总统副总统候选人并不认同中华民国，也不认同中华民国宪法哈。那也因此呢，可是他们却要来竞选中华民国总统副总统，却要领中华民国国民的纳税钱哈。那我觉得这对中华民国对于台湾的人民来讲是不公平的。谢谢大家，不好意思，那大家继续努力哈。那我要去上班了哈，谢谢谢谢谢谢。好，谢谢。昨天关于赖清德的发言哦，我有指出他那一段嘛哈。把中华民国当作两岸的护国神山哦，到底要促进和平，还是要给台湾带来灾难？我当场就跟他讲说哦，你们的名嘴哦，大概今天晚上都要很忙哎，要忙着替你怎么凹这一句话。结果他出来在辩论会后的记者会，他说他是口误，他是要讲中华民国宪法，那这下更糟糕了，这个叫做哦，爬出一个坑哦。再掉进另外一个坑啊！你想想看哦，我再念一遍给你听。把中华民国宪法当作两岸的护国神山，到底要促进和平，还是要给台湾带来灾难？你觉得跟前一句有差吗？这个就表示什么？你知道？他说他曾经口误，好吧？那我们给你时间解释了，就变成这样。然后在同一场辩论哦，他又讲了另一句话。两岸互不隶属就是台独，我猜了哈。昨天蔡英文总统应该气到快要吃潘阿豆啊，因为这个很难熬啊。我相信呢哈，他应该已经接到 AIT 的电话了。这个要讲什么？你知道？我问他那个题目哦。你说你是务实的台独工作者，难道在美国政府已经明白表示不支持台独的状态下，你如何务实的推动台独？我这个题目哦，在过去两个月当中哦，至少问他，我想十次应该有不同的场合。这种重要的题目，你怎么会没有准备？这个实在是太大意了。这是一个国家的问题，就是说，当国家面对这种重大问题的时候。那你又有那么多幕僚，怎么会没有准备啊？而且这个已经人家这个是必考题耶，就好像老师都已经宣布明天期末考要考的题目是什么，而且两个月前就跟你讲，你竟然不准备啊？我觉得这个实在是太轻忽了，对国家重要议题噻，应该要做好准备。中华民国是灾难，赖清德这样讲，你怎么看？我们要先离开了，这个是失言，明显的失言。赖副您好，我想请教一下，刚刚您在会中有提到中华民国护国神山的部分，好像疑似是口误。那柯文哲解读说，您说中华民国给台湾带来灾难，然后还叫你不要选中华民国的总统。那柯文哲好像也有口误，说穷人应该多课所得税。赖副怎么看柯文哲这样的发言？我的确是口误了，我把中华民国宪法。讲成中华民国，柯文哲市长也知道我口误，可是他在记者会上面又来攻击这一点，非常不应该。那我在政见在辩论当中，我也有听到他口误，他说穷人要缴更多的税，但我也不会利用他的口误来攻击。基本上，如何因为国。有主权才有国家，有台湾才有中华民国。我担任总统，我的使命就是守护台湾，也守护中华民国。
我的方法是根据我之前发表的和平四大支柱行动方案，也就是强化国防、强化经济、强化民主阵营的合作，同时呢，在对等尊严之下，也愿意跟中国交流合作，促进两岸人民的福祉，以保护台湾、稳定两岸，还有促进印太的和平。但反观呢，侯友宜所提到的守护中华民国，却是想要用中华民国宪法。我们都很清楚，中华人民共和国在国际上所宣传的一个中国三阶段论里面，并没有中华民国存在的空间。侯友宜市长接受了九二共识，九二共识又已经经过习近平重新强调过了，就是一个中国原则，一国两制。在这种状况之下，如何用中华民国宪法守护中华民国，如何用九二共识守护中华民国呢？这个是我整篇的说法跟论述了。但是在辩论期间，因为时间紧迫，所以难免会有少讲了两个字啊，这个是口误。赖副请教一下哈，你刚刚有提到你对台独的定义，然后也说得很清楚。那你认为侯友宜跟柯文哲他们所谓的台独，在你讲的这个部分是有刻意的简化，是不正确的吗？好，谢谢哈。不管是政见发表会上，或是在辩论会上，我请教侯友宜跟柯市长，他们都实问虚答了。我问他们两位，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有没有互相隶属？他们没有回答。我问他们两位，到底要消灭中华民国的是民进党还是共产党？如果是民进党，为什么民进党已经两次执政，中华民国还是存在？如果是共产党，他们为什么接受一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或者是两岸一家亲？他们都没有回答。然后呢，也不断的持续对我进行这个攻击。那我不管是在竞选党主席，或是得到提名，在民进党中央党部，我都已经讲得非常清楚了。所谓台独，其实是指台湾的主权属于2300万人所有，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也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其实这个就是民进党1999年台湾前提结文之后的主张啊，但是很可惜哈，他们跟着中国在定义台独了。如果跟着中国在定义台独的话，柯市长念台湾大学，国立台湾大学，这国立也是台独啊。侯市长是念国立中央警官大学，这国立也是中央跟国立通通都是台独。今天我们三个人竞选总统，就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定义也是台独。所以我说，其实台独经过几十年来的演变，台湾社会已经形成了共识了，就是台湾的主权属于2300万人民所有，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台湾的前途也只有2300万人可以决定，这个就是完整的论述。